Hello，朋友们好，我是 Sasha，欢迎来到我的俄罗斯生活 Vlog。上周末和好朋友一起看了莫斯科咖啡节，时隔7年啊，我终于又来到了 Hlebazavod。与原先相比，这里的氛围明显热闹了许多，能逛到一些很有意思的时髦服装店、家居店。再加上当天的活动实在是非常火爆，以至于整个街区内都是人从，重。没吃早点的我们实在是太饿了，入场后首先就来了2个漂亮的小甜点，这家呢做的确实要味儿有味儿，要样有样。好点的这款芯儿会更像蛋挞，而我点的这款呢，心里面有太多的奶油，所以稍微有点塌。但从这点来说，是更推荐我朋友选的这个口味。整体来说，这次咖啡节还挺好玩的，我们也发现了几个新牌子。但是从组织方面来说，本次实在是闷热、凌乱而嘈杂，与去年举办的 Festivaly Chashka 相比，明显是后者更胜一筹。I'm taking the brown line, minding my business. Then it's your stop, and I can't help myself. Searching the platform for a glimpse of your profile. I'd recognize you even after a while.